打着话，打着话就还那样，就是那样啊，就很正常啊，就是跟普通话差不多，只是音调变了而已。其实我觉得四川话就没什么难度，大家应该大多数都能听懂四川话，因为其实它就是变了个语调而已。要爪子吗？可能有一些，就比如，你说个串串，你吃不吃芒芒哦？就是可能就会有叠词，大家对四川话印象最深的可能就是叠词了。你活该。比如说，就是大家说大便，然后四川话是拉粑粑。大便都能说的这么可爱，大家都会觉得很可爱，但是我觉得。其实就是我们平时说话的方式就是这样子的，并没有觉得很可爱。哦，不对，对，是窝粑粑，不是拉粑粑。还有什么叠词啊？来吃夜宵，哼。我还没吃呢，盖盖儿，对啊，盖子就是盖盖儿嘛。还有，我说一段话，你们猜一下是什么意思啊？你粗到哪儿干哈子，瓜兮兮嘞？你们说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？你粗到哪儿干啥子，瓜兮兮嘞？有人知道了，哎，对耶，哎，你们都知道啊，你们都知道意思啊，哦，好棒，对，就是你站在那干什么，呱呱兮兮的，哎，你也是大陆人啊，你好你好，对，傻乎乎的，差不多就那个意思，还有什么句式？给你们猜猜，哎，你跟到那个走嘛，不得走歪，哎，不对，不应该是这么说，哎，我忘了怎么说了，你跟到那个走嘛，不得走脱。哦，你跟到那个走嘛，不得走脱，那什么意思嘛？哎，有人猜出来了，就是你跟着这个人走嘛，不会走丢的，那个意思。还有一个用词。哎呀，我把我们家娃儿走色了，什么意思？对，走色了也是走丢的意思，走脱了、走色了都是那个走丢了的意思。记得以前有个什么 rap 什么，你真是木嘞，脑壳是啥？这什么什么的？哦，是那个老师今天不上班，明天不上班那个，真是木嘞，什么什么的。然后还有什么？有没有四川人来给他们出个题呀、啊？给他们出个题。谢谢投票。巴适，巴适啊，巴适就是舒服安逸这方面的意思，就是，哎，哎呦，那个娘娘把那个事情处理得巴适得，我绝对帮你把那个事情给你处理巴适得办，巴适得很，就给你做得很好啊，就是反正多层意思吧，就是在不同的语境里有不同的意思，哎，这个东西好巴适哦。
哎，好巴适啊，这个地方，绝对把一个事情给你处理得很巴适。就大概是这样子的意思，就会给你做得很好，反正就是在不同的语境里有不同的意思。你啷个弄个那个耶？你啷个弄个那个？想哪门嘛？你想哪门嘛？你想啷个嘛？你想爪子嘛？爪子嘛？说嘛？无头。对啊，无头就是家里的意思。你再啷个说，给你两下子，知道什么意思吧？不是只打你两巴掌，给你两下，其实就是想用我揍你了，就是那种意思。他不是说一定说要打你两下，他可以打很多下。你小心我揍你，你再这样小心我揍你，就这个意思。最少两下上限不封顶，其实给你两下的话，其实我个人觉得他就是，首先是先轻轻的，是吧？意思一下，你要是再那个再把我惹毛了的话，我就重拳出击。哎，你们都什么属性啊？我的天，太可怕了，太吓人了！同款膏药，这个吗？这个吗？这个很好用的，给大家推荐，好用，好用，它的名字叫好用，真的很好用。我之前在去年在日本买的，还没有用完，我带了两盒回来，真的很好用，已经用完一盒了，还剩这一盒。对，好用还不贵，还很多，而且都是小的。我没有鼻炎，我下去拿个外卖，你们等我一下下哦，等我一下哦。